经过了几轮让人眼花缭乱的才艺展示之后，不知疲倦的叔叔阿姨们终于稳当地坐在了一起。毕竟除了才艺，他们彼此之间还有太多事情没有了解。但是没想到的是，虽然不比才艺了，这唠嗑的时候阿姨们似乎也在较着劲呢。我看到的那个朱大哥呢，就是他的兴趣爱好这是一方面，我想咋的，两个人走到一起的话吧，就是兴趣爱好多，共同有共同语言啊，都是共同有那个共同的爱好，是吧？我想跟他学弹钢琴了，哎，想跟他喜欢那些剧目，我想跟他学。我想您说艺多不压身吗？我就想学，他会唱的我就想学，没事就教教我了。这个二人转了什么几句什么二人转，这个吧我听着反唱，你们唱确实挺好，但是咱们这个地方去吧，我听着我就是比较喜欢京剧。我记得原来那阵儿我那个八个样本戏除了海港以外那几个，我好像整个我都能唱。在前面通过才艺和朱大爷有过亲密交流的三位阿姨，现在都找到了和朱大爷的共同话题，唯独警察赵阿姨一直没有表演才艺。但之前朱大爷对赵阿姨也有一定的好感，那么此时面对闹得热火朝天的四个人，赵阿姨该如何再次赢得朱大爷的关注呢？我这一辈子就是重视有才，就是非常的喜欢有才的人。你看人家举止端庄啊，就是说话唠嗑非常好听。等你没有才没有德那说话当啷当啷当啷，你说你伤不伤？